1952年，在新中国开展的爱国卫生运动中，有这么一个有趣的现象：街边小巷，一些目不识丁的老百姓会一边追打苍蝇，一边喊“打死你个杜鲁门”，而路口玩耍的小孩子则会唱着“老虎不吃人，专吃杜鲁门”这样的儿歌。也许这些老百姓连杜鲁门是谁都不知道，反正咱们党说他是坏人，跟着一起骂就对了。可见当时在国内从上至下对于这位美国总统的憎恶到了什么程度。而仅仅是在3年前，美国在中国百姓的心里还是一个一起抗日的兄弟形象。这么短的时间，从盟友到害虫，杜鲁门究竟是怎么做到的？大家好，我是甄世珏。大家都知道，在建国初期，新中国举国上下在团结这方面是空前的，基本全国各行各业各族人民都能因为党的一句指示而赴汤蹈火。所以前文所讲能让全国上下所有百姓不约而同统一意识形态针对某个人，上次是蒋介石，这一次是杜鲁门。1945年，随着世界反法西斯战争的胜利，随后便开展了战争的善后工作，即关于二战后世界新秩序的操盘会议——雅尔塔会议。为什么说它是操盘呢？因为名义上说的是由所有二战战胜国来共同瓜分二战胜利果实，而实则只有美、苏、英三家在为各自的利益各怀鬼胎。在雅尔塔协定中，关于中国这块，世界秩序已经明确了台湾是中国的领土这个国际事实。然而当1950年共产党解放完中国大陆，正欲准备解放台湾时，北边的朝鲜南北战争突然爆发，这让当时支持国民党的美国总统杜鲁门笑得合不拢嘴，因为这样他就能以此为借口来出兵干涉其在远东的利益，即通过战争来趁乱占领战后朝鲜的一个位置作为远东基地。当然这个占领不是说真的要成为自己的殖民地，而是通过像麦克阿瑟那样去扶持一个政权，以达到在东亚遏制共产主义的目的。于是在战争爆发后的第二天，他便在白宫发表了一篇声明，对北朝鲜的攻击已无可怀疑地说明共产主义已不限于使用颠覆手段来征服独立国家，而且会立即使用武装的进攻和战争，因此我已命令第7舰队阻止对台湾的任何进攻。作为这一行动的应有结果，我已要求台湾的中国政府停止对大陆的一切应有攻击。这份被认为是20世纪外交史上最不要脸的声明，让许多美国人自己看了都白头。这里先跟大家简单解读一下。第一，他说自己派出第7舰队进入台湾海峡是为了和平，不是侵略，而是为了阻止蒋介石对大陆的攻击。第二，他把共产党所在的中国大陆和国民党所在的中国台湾已经当成了两个独立国家来看待，并以朝鲜内战为借口，一夜之间完全否认了台湾是中国领土的这一国际公认事实，厚着脸皮直接推翻了二战中一切有关台湾问题的国际文件，而且还狠狠恶心了一波共产党，表示自己这样做其实是为了保护大陆人民免受战争之苦。明明是人家粟裕大将已经在福建准备好了100万大军解放台湾，你却说自己是在保护大陆不被攻击。明明昨天还在发表电视声明说将保证遵守开罗宣言和波茨坦公告关于将台湾归还中国的规定，现在却不承认台湾是中国一部分的事实，打自己脸的速度让蒋介石看了也不禁骂上一句娘是骗。也就是这样的一份声明发表，不仅让杜鲁门在共产党心中仅有的一丝底裤被扒得干干净净，也从此失去了中国人民对美国政府一丝一毫的信任，直到现在。当然如果你觉得杜鲁门的骚操作仅此而已，那你就小看人家了。1945年6月，刚刚上台2个月的杜鲁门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本着化干戈为玉帛的操守理念，在旧金山联合中国在内世界上的50个国家共同制定了一份联合国宪章，成立联合国。这份宪章意在维护世界上的和平稳定，重要的一项内容就是不得干涉他国内政。
所以六月份中国第一个就在上面签字，到十月份50多个成员国也纷纷签署加入。然而当朝鲜战争爆发的时候，杜鲁门为了不让自己在朝鲜半岛上的利益被共产主义抢占，便强行操控联合国安理会，借联合国的名义组建了一支联合国军，充当警察部队来调停朝鲜局势，美其名曰是为了以打促停，实则是他深知如果直接出兵的话，就成了一个干涉他国内政且彻头彻尾的骗子，所以就只能在当婊子之前把牌坊先立好，哪怕你们其他国家只出一支医疗队，也算是联合国军在为世界和平请命了。把一人违反叫违反，多人一起就叫做合理运用的把戏，运用的淋漓尽致。按照当时的朝鲜局势来看，如果没有美军的强行干预，南朝鲜的李承晚几乎是被北朝鲜的金日成按在地上摩擦的。但美国的到来扶住了即将倒下的南朝鲜，让北朝鲜瞬间全线崩溃，最后不得不求助于中国政府派出志愿军抗美援朝。至此，这位美国历史上靠着绝佳运气上位的总统，凭借着一己之力和自己说话如同吃豌豆一样的滑稽，成功把他的前辈罗斯福数十年积攒下来的中美关系从玉帛顺利升华到了干戈的境地，到最后甚至嚷着要用核武器来吓唬中国。然而杜鲁门心里清楚，用核武器可能会吓住日本，但对于共产主义的红色中国是吓不住的。不仅仅因为此时的中国有着高度统一的意识，背后更有一只巨大的红色大兽在做支撑。而这场朝鲜战争的发生看似像是中美之战，实则它是美苏之争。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我是真实君，只讲真实的历史。如果你看完有所得，不妨点赞关注，交个朋友，我们下期再见。